将近的晚风快吹干整条小巷，燃尽的灯光无法再将我们点亮，要明白有些事情不能总靠想象，大不了今晚继续喝到明天早上，看不到希望的人还在自言自语说着，抱怨得不到温暖的人还在继续坐着，那对着电话那都说着自己过得很好，挂断之后他又在被子里面偷偷哭了，不存在一帆风顺，偶尔也会去疯混，尽管有好多人讨论着你是什么门户，慢慢有了分寸，不屑于那些争论，所以我大多数的时候都会选择沉默，付出的一切难免最后都会化为落尘，就算整个世界空着就剩我独自一人，感觉到肩上重了，心里又再次痛了，把委屈偷偷说好，索性忘掉那些波折。